们现在开始讲今天晚上的课。首先请大家发菩提心。我们学大乘佛教的时候呢，不管是闻思修或者是烧香拜佛包括烧香拜佛都必须要有这个菩提心。如果离开了这个菩提心这样子的话，可以说没有菩提心的任何一个山行山，从大乘佛教的角度来讲的话，那什么都不是表面上看起来就是再伟大的这样子的这个行山从大乘佛教的角度讲，什么都不是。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因为没有菩提心，就是没有菩提心的基础这样子的话，在大乘佛教里面呢，它根本就不是大乘佛教的法表面上看的话，比如说我们吃粥吃的再多，比如说几个亿、2个亿、5个亿，然后就是磕头诵经还有这个积累福报这些在表面上看起来做得非常非常的好，但是呢，因为没有菩提心，所以在大乘佛教里面，它根本就不属于大乘佛教的这个法根本就谈不上这个积累福报所以在大乘佛教里面呢，那就是没有菩提心的这些行善都什么都不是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发菩提心。所以请大家发菩提心。然后接下来我们听今天的这个课。那么今天呢，我们这个准备讲无家行。无家行的这个修法呢大圆满的前行普贤上师引导这个里面呢讲得非常清楚还有就是说大吉堪布也讲过，依西旁措堪布也讲过好像这个网上有这些视频都有然后呢，我们曾经也讲过这个无家行，我也讲过无家行。那么这个视频呢也有书在慧灯之光里面呢也有都有所以我们学习方面呢已经有很多的资料但是我们今天呢，因为大家要修这个无家行所以呢也要讲一下要给大家讲一讲这个皈依那么包括这个皈依在内这个无家行都是我们可以说大圆满的这个法它可以分正行和前行2个部分然后2个部分前行就有这个外前行这个我们已经修完了，然后内前行也就叫做不公的前行，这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这个无家行然后这个家行修完了以后呢到时候大圆满它也有一个特殊的前行共同前行，就是4前行，也叫4家行然后不公的前行就是这个无家行，然后特殊前行特殊前行呢到时候这个修大圆满的时候有一个特殊的前行但这个前行呢离这个大圆满的正行已经是很近的，有这样子的有3个不同的这个前行那么这3个不同的前行我们一定要一个一个的完成，这样子以后呢到时候我们有可能证悟这个大圆满的境界证悟这个空性有希望如果这3个家行当中任何一个家行没有修好这样子的话，到时候我们就这个证悟空性这个方面呢，到时候就会有
更多的这个难读，所以把这个基础一定要做好啊。我们用了2年的这个时间啊，修完了4000行，昨天也讲过了，这个时间上我们的要求就基本上就达到了啊。但是从它的这个质量本质从这个要求标准来讲的话，那就是不是修多长时间主要是看有没有出离心，这个就是唯一的一个标准就是有没有出离心。有出离心，那么我们虽然没有打那么长的时间，比如说我们每一个是要求是这个150个小时，比如说只有50个小时只有100个小时，但是如果有了这个结果这样子的话，这个过程虽然是不是很完整，但没问题了，最终的结果已经有了。如果每一个4个前行，每一个前行时间上的要求都做了但是最终还是没有这个出离心的话，那我们这个虽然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这个5加薪的这个阶段，但是呢这4加薪呢还是要修必须要有出离心呢。没有出离心的话那就是比如说我们刚才讲没有菩提心的话，任何一个善任何一个行善都不叫善，在大乘佛教里面同样的，我们如果没有出离心的话，任何一个没有出离心的这个前提下进行的所有的这个善根都不是解脱道。在解脱道，从解脱道从这个角度讲的话，那这种善根也可以说它有什么都不是。为什么呢？因为根本跟解脱道是没有任何的关系的所以必须要有出离心，特别特别的重要出离心、菩提心这些非常重要。如果这些一个一个都做好了，这样子的话，到时候我们如果来得及这个修这个正心的话呢，那有可能证悟了。如果人生无常谁都说不清楚，如果来不及修这个正心的话，那也已经有了很好的基础已经有了很好的基础，所以下一世那我们可以在这个基础上可以继续修。所以这个把每一个修法都要这个做的扎实到位这样子才可以修下一步这样子，这个非常重要，大家一定要记住。然后这个5加薪首先第一个就是皈依我们今天讲的呢也是皈依。实际上皈依就是当我们开始入门的时候就已经皈依了我们大家都不就已经受了皈依戒然后不就受了这个居士戒这样子吗？那为什么还要修呢？皈依我们入门的时候都已经皈依了但是那个时候呢，我们的这个皈依是第一个我们的皈依是大乘佛教的皈依。但那个时候呢，不一定是大圆满的这个皈依大乘佛教皈依跟大圆满的皈依有没有区别呢？本质上是没有太大的区别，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另外一个呢我们平时自己觉得有这个皈依的心但是如果是遇到问题遇到什么问题的时候呢，那不一定真的有这个皈依心比如说菩提心也是菩提心平时就是表面上看就是好像自己有菩提心但是如果真的有一天遇到什么问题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也不一定有菩提心所以呢菩提心也反复的去修修就是传习反复的修了以后呢这个比如说我们
皈依的时候已经有了皈依的心，那现在去修这样子的话，那就这个皈依以前的这个皈依现在更加的这个会完善，会圆满，也就是要巩固所以要反复的修。是很重要，先修皈依，然后就是这个修菩提心金刚萨埵等等，一个一个修这样子的话，这5个加行修完了以后呢，基本上我们的如果每一个加行都修得好，这样子的话，那我们证悟的这个条件呢，基本上就是具备了，证悟的条件基本上具备然后在这个基础上修的话，那就有可能证悟。这样子我们没有修这些加行尤其是比如说4加行，这些没有修的话，虽然我们皈依了虽然是皈依了，虽然是表面上是一个佛教徒但是实际上我们想的我们的这个，比如说一个没有修4加行和5加行的这个佛教徒，他的现状跟这个佛教的真实的真正的这个佛法的要求这个差距是非常非常非常大比如说我们没有修加行的很多很多的佛教徒，表面上是佛教徒，是皈依了的是佛的弟子，但是呢他们最后的他们的最终的这个目标呢，那也不一定是成佛不一定是这个解脱大部分都是为了现实为了现实为了现实的这个利益，为了生活，为了工作而皈依佛门就是很多都是这样子然后呢，有些人呢，比如说像这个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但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也不是因为就是为了度众生就是为了成佛这些，就是因为害怕这个六道轮回、生死轮回，然后自己想解脱，然后就是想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这种往生那又不是大乘佛教，是小乘佛教的往生。即使是能够往生了西方极乐世界，那往生了以后呢根本就不是大乘佛教，而是小乘佛教的这个阿罗汉这样子。所以没有这个出离心菩提心这些的话，在修心的这个道路上是根本就没有办法根本没有办法走下去。所以这些都是特别的重要，对任何人来说没有这些基础的话，那就是我们就一开始的时候就去听很高深的这个大圆满的法，爬到最高的地方到了最高的地方的时候呢，然后又没有办法证悟不了只是听一听这些大圆满的法而已。然后这个时候呢，只有重新回来这个修加行一定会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大家一定要这个注意要重视这个加行的修法，非常的重要。然后今天我们这样的这个皈依呢，是大圆满的前行的这个皈依皈依之前，不管是大圆满的皈依或者是我们的比如说入门的时候的这个皈依无论是什么样的皈依，最关键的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对三宝的心性心性，这是最重要。比如说解脱道，走解脱道，基础是什么呢？基础就是出离心然后修大乘佛教，基础就是菩提心同样的比如说我们要发菩提心的话，前提的条件必须要有四无量心必须要有慈悲心必须要有这个真实无为的慈悲心。没有慈悲心就是没有办法这个修菩提心。同样的我们做皈依的时候呢必须要有坚定不移的心性对
佛法僧啊，对三宝的这个信心。如果没有信心啊，那就是没有办法这个皈依啊，这样子。所以对三宝的信心是非常重要啊。皈依是什么意思呢？我们这个受皈依节的时候经常也讲皈依这2个字的这个含义啊。皈依就是归投啊，归投啊，投奔、投靠啊，就是这些。比如说从世俗的角度啊，我们投靠某一个人，这样子的话，前提的条件是什么呢？相信这个人才可以投靠啊，不相信怎么投靠？没办法投靠的。如果不相信某一个人啊，投靠这样子的话，那就是自己骗自己根本没有任何的意义所以从世俗时间的这个角度来讲的话，要投靠某一个人要投奔某一个人，那这样子的话，前提的条件是绝对的相信这个人才可以投奔投靠否则的话就是没有用的。同样的，我们皈依三宝也是投靠三宝归投三宝，投奔三宝。那它的前提的条件，也就是我们坚定不移的相信三宝相信三宝才可以做标准的这个投靠和投奔。如果我们还没有得到对三宝的这种信任信心这样子的话，怎么投靠没有办法投靠连对三宝的信任都还没有建立起来，那这样子的话怎么去投靠呢？没办法投靠的这样子的投靠是自欺欺人没有任何意义。所以我们这个皈依的这个前提的条件就是绝对的或者是坚定不移的相信佛法僧这是最基本的这个条件没有这个，那就是没办法做皈依了。所以信心是非常的重要信心非常的重要。那这个信心来自于什么呢？来自于闻思修信心就是来自于闻思修。最好的最坚定不移的最上等的信心就是来自于这个修心来自于修心。为什么这么说我们按照这个佛的这个教导去打坐修心的时候呢，我们亲自体悟到佛讲的这些内容这个时候呢，就是我们亲身体会到这些境界的时候，就得到一个坚定不移的信心完全是相信。然后呢，这种信心的话，那就是在一般的情况下都非常的不容易动摇这个是非常重要。另外一个呢，闻和思这2个这个信心，从闻所得的信心和思所得的信心也是可以的，但是没有这个修所得的这个信心那么的这个稳定。闻所得的就是我们听到了这个佛法僧佛然后呢是贬值佛是知道怎么样解脱，然后佛不会欺骗人等等。我们听到了这些以后呢，就相信了但是呢，如果我们听到另外一个不同的声音的话，那有可能这个时候会产生动摇然后思呢，思考就是比闻所得的这个信心更加的好一点更加的不容易动摇但是如果
如果有一个如果我们遇到了一个另外的一个思维的方式啊，思考的方式，那这样子的话也会有动摇的。所以啊，这些都是如果在这个修行的道路上啊，任何一个都是，如果要让我们拿出一个非常标准的这个出离心也好，菩提心、念皈依都是有一定的难度为什么是这样子？就是因为我们是初学者，所以就任何一个东西目前还不是很很标准，不够标准不够标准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是初学者因为初学者的任何一个东西都是不是很标准的闻思修等等都还没有达到很高的境界但是没有问题我们就是从现在这个基础上一直都往这个方面去努力学习修心这样子的话，那是我们可以得到坚定不移的这个信心，这是没有问题的。信心是非常的重要，在佛经里面讲的特别重要那心性信仰这个就是有两种，这大家应该知道的两种不同的心性或者信仰一个是什么呢就是道听途说或者是盲目的去相信，那这就是迷信迷信就有两种迷信迷信是不是所有迷信都是不好的也不是，迷信有两种比如说我们对比如说在世俗在世间世俗，比如说我们相信了某一个人相信是我没有任何的理由只是别人说这个人可靠然后呢自己没有进行任何的这个观察，然后去相信实际上就是一个盲目的相信，这个就是迷信自己是迷茫的，没有任何的理由因为别人说好，然后就别人说这个人是可行的所以就相信了这一个非常简单的这个理由去相信，自己没有进行过观察，这个是经不起考验的这样子。然后这个信心对或者不对呢，要看这个人真的是一个就是像别人讲的一样，这个人真的实际上就是一个非常可靠的人非常可靠的人是一个这样子的话，那我比如说相信他的人，他虽然是没有太多的观察然后他也没有太多的这个自己去没有太多的理由就是一个这样盲目的去相信了但是因为巧合就是好在这个人确实是一个可以相信的人这样子的话，他的这个信心呢，虽然是一个迷信但是呢以后就不会有如果自己的这种信心呢没有什么动摇的话，那这个人是一个可以相信的人，所以不会出什么问题就是这样子。这个是迷信里面的稍微好一点的然后另外一个呢比如说同样的道理，就相信了一个人然后而且这个人呢就是一个非常不可靠一个这样子的人那这样子的话，这个迷信呢第一个就是自己的信心不仅仅是会受到这个动摇而且这样子的迷信的这个结果是不好的就不好的，因为相信了一个不该相信的人这样子以后呢，到时候会上当受骗另外一个呢，同样自己是没有什么理由是一个盲目的去相信了，但是呢不会上当受骗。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人对方他是一个可靠的人我们相信的时候是盲目的相信了，但是人是可靠的人，所以就是不会上当受骗这是虽然是迷信但是因为新的这个对方是没有问题的，正好就遇到一个这样子的，所以幸亏遇到这样子的
人，所以就不会上当受骗另外一个情况就不一样了结果就不一样那同样的，我们这个学佛的时候比较盲目的去相信，这是不是完全是不可以呢？也不是佛经里面也讲过，佛经讲最好就是要有知心不要迷信，要知信，智慧通过智慧去观察最后得到的这个结果就告诉我可以相信这样子去相信这是知心，是非常好的。然后呢，迷信另外一个迷信是不是所有的迷信都是错的呢？那就是要看这个我们所相信的这个对方如果对方是有问题的，那我们这样子迷信，那就是一定会出问题的如果对方，比如说我们佛法僧我们对佛法僧没有任何的观察，去盲目的相信了，这个虽然是迷信但是呢，我们相信的这个对方所相信的对方，就是因为是佛法僧，我们不会上当受骗只是因为我们自己的这个信心不坚定有可能会发生动摇但是呢，我们所相信的这个对方是没有问题的是没有问题。所以呢，迷信就是有这样子两种，要分两种有些时候呢，有些比如说特别虔诚的人他虽然是没有太多的智慧他也没有太多的去思考但是对上师三宝对佛菩萨是坚定不移的这个信心这种人呢，他没有太多的思考，他这个就是一个盲目的信任，但是因为他这样子的相信和对方是三宝是没有错，所以这两个结合了以后呢，他就可以得到这个成就得到佛的这个三宝的加持三宝的加持因为心很虔诚这样子，这是在密法里面呢要不然实在是没有这个智慧的话，那就这样子去相信信的人没有错的话，那就是没有问题。我们世俗工作上生活当中也不就是这样子吗？一样的道理，完全是一样的道理那这个有风险风险是什么？万一我们所信的这个对方是一个不可靠的，那这样子的话，这后果就会很严重的如果对方是可靠这样子的话就没有不好的后果这是迷信。然后智心呢就是通过这个观察通过文字的观察，最终就觉得对方是一个可以完全是可以相信的人，完全是一个可以相信的人这样子以后呢就可以去相信他那这个就是知心所以信心呢就是来自于这样子两方面如果是有智慧那就去观察这个是非常好的就是知信通过观察通过智慧所得到的这个信心是非常好的。然后如果没有这样子的智慧就是没有这样子智慧的话，那就是去很虔诚的去相信相信的话这个佛法僧它本身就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所以相信的话虽然它不是这个知信就是属于这个迷信但是呢它不会上当受骗，因为对方是三宝它同样也可以这个得到三宝的这个加持这样子这两个我们怎么样能够得到这个信心呢？就是这样子那我们现在现代的人来说，绝大多数的人就是应该就是这个信心呢应该
要去观察啊，我觉得观察实际上现代人，也就是东西方任何一个地方的人，他们在这个信仰，在这个宗教信仰这个上面呢，确实很多人是不是很观察的，比如说学位非常高的这样子的人呢，他们在这个信仰上呢，确实有些时候也不是很去观察但是他觉得是这样子，可以这样有这样子的但是多数人我觉得是观察是比较好的先去观察，比如说我们这个佛菩萨三宝呢就是这么几千年成千上万的人去观察了，那我们还用得着观察吗？不是我们替他们观察不是我们替别人观察，而是我们对这个佛菩萨要产生一个坚定不移的信心的话，那最好去观察观察了对我们自己的这个信心的这个成长有帮助不是替别人，所以我们观察是非常好的要去观察但是很多时候我们不知道怎么样去观察佛到底是可信不可信，我们怎么去衡量佛法是可信不可信怎么去观察，怎么去衡量，可能很多人也不是很清楚那这样子的话，那就是有一个更复杂的东西呢，那要去学阴明就是要去学阴明，学逻辑这个里面就是有很多很多推理的方法佛是不是可靠的，佛说的话有多高的这个可信度这些都是有观察的方法但是这个呢可能是需要花一点时间，先去学这个阴明，然后再去推理的话，我们可以得到一些坚定不移的信心就是这样子，信心是非常的重要没有信心我们确实是没办法这个学佛，没办法修行，所以大家一定要这个信心这个方面呢一定要重视我们怎么样建立对这个三宝的坚定不移的信心因为我们从小的时候都就收到了各种各样，听到了各种各样的这个说法，各种各样的教育，这样子以后呢可能就是会有一些影响会有一些影响，所以我们如果没有去观察这样子的话，修行的时候呢有些时候也就会出现一些问题很多非常非常多的人经常说我们去观想佛观想这个佛菩萨这样子的时候呢，心里就是产生一些恶念很多人说那这个就很多人就不想产生这样子的念头但是呢就是因为控制不住就产生这样的念头，很多人很困扰，有这样子的问题我想这个可能是有几个方面的原因，一个是可能是从小的时候就是听到一些对这个佛法或者对所有宗教的一些负面的一些这个信息可能这个也有关系另外一个呢可能也许有跟其他的有一些关系，所以呢我想一个是这个闻思是非常重要第二个呢我们也应该就修这个莲花生大师的法，所以我们比如说慧灯禅修当中呢还没有修这个嘉兴之前呢，我们安排了一个莲花生大师的一个这个修法通过这个莲花生大师的修法念这个莲花生大师的心咒这样子的话就是不让我们产生这样子的恶念，然后呢以后的这个修行的路走得比较顺利这些都有帮助比如说我们小的时候就听到了一些这个对佛教以及对所有宗教的负面的信息导致的这个恶念呢
念莲花生大师的咒是没有用的修莲花生大师的法也没有太多的这个用处，这个就需要去学习学习和观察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另外一个呢，这些都是我们有可能我们去修行的时候呢，有一些就其他的这个业障还有一些其他的干扰有可能是这样子。那这个干扰就是修莲花生大师的法，然后祈请莲花生大师，然后念这个莲花生大师的心咒就完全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这两个是最重要，一个就是我们深入的去学习另外一个呢就是祈请莲花生大师，修莲花生大师的法。那这样子的话，这种恶念这种邪念邪见就不会产生的这两个不会产生。所以我们作为一个修行的人来说这一生当中我们必须要这个做的是，首先最基本的是对三宝的这种信任信心这个非常重要了我们对三宝是半信半疑这样子的话，那怎么修呢？这没办法修了修行也没有动力所以这个必须要看清楚，必须要说清楚，到底有没有到底可不可以相信这个必须要观察，非常的重要。然后这个心性呢，这个大圆满的前行当中就是这个心性就讲了三个心性三个心性当中，第一个就是清净心清净心是什么呢？清净心就是比如说我们看到了这个三宝的时候，心里特别的开心就像这莲花生大师说过，这个心性就是像小孩子小孩看到母亲一样除了这种信任以外，还有就是一种这个情感感到特别，比如说看到了佛像佛塔，比如说我们到某一个地方这个地方是没有太多的佛像这些佛教的这些佛像佛塔没有这样的地方，然后我们就突然间看到一个佛像佛塔这样子的时候，对这个虽然是一个建筑物但是就是心里有这种感情看到特别的高兴就像莲花生大师说的一样，就像小孩看到母亲特别开心一样就是这种心性，就是看到这个佛像佛塔或者是这个三宝的时候，就感觉到很温暖就是很开心这个叫做这叫做什么呢？这叫做这个清净心，这叫做清净心。清净的意思清净的意思呢，就当我们看到了这个佛上师三宝这样子的时候呢，所有的这些世俗的这个不清净的东西全部消失全部消失，心里产生一个非常非常欢喜的心就这个叫做清净心这个我好像是去年见过吧，这个秋阳昌巴仁波切的大家都知道，秋阳昌巴仁波切藏传佛教的一个上师到美国去弘法的这个昌巴仁波切他的弟子早期所有都是嬉皮士70年代的时候，然后呢他们现在那个时候他们都是很年轻的现在呢都已经是年龄已经很大了那他们当中有一个人就是说他的家跟他的这个他的办公的地方，他经营一个图书馆然后呢这个中间呢他要过几个这个红绿灯走路上班就是科罗拉多这个就本来就是一个小城镇
然后呢，他以前他的上司在的时候，这个创办人波切在的时候，他有些时候去上班的时候呢，他上司开车后面过来的时候呢，给他打个招呼挥手然后呢，就是以前是这样子那现在的去往创办人波切就原籍已经很长时间了，他还是在这样子上班以前他年轻的时候这样，但现在都已经50-60岁了。那他说他现在就是过这些街道的时候，这些十字路口的时候，有些他特别不开心心里特别不开心，不是就是因为工作家庭的原因，心情特别这个失落，就去上班。这个时候呢，有些时候他感觉到他上司在后面开车过来就给他挥手然后呢，就是有这样子的感觉，这是一个感觉而已，实际上根本不可能的这个感觉呢，它就是让他一下子把这些所有的不开心所有的烦恼全部当下就这个消失，他感到特别的愉快，特别的这个心情特别的好他跟我讲现在是这样，他有些时候是这样子这个就叫做清净心就是看到这个佛也好，上师也好这个佛法听到的时候，看到的时候也好，就是本来是心情很不好的就是很浮躁这样子的时候呢，一下子就是因为看到了上师或者是佛像或者佛塔，因为看到没有别的，就是因为看到听到，然后一下子就心里的这些所有的这些烦恼就是消失了全部消失，就特别的心里特别激动，特别开心就是特别有这个亲切感那这叫做清净心这个就是清净心特别的有清净有这个亲切感这叫做清净心第二就是这个娱乐性娱乐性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们听到这个佛法佛法里面讲了很多的这些境界像菩提心像证悟空心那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就觉得这个就是非常的殊胜非常的好所以我也一定要这样子做到我一定要做到这样子比如说我们去看一些过去的上师的这个专辑或者是佛菩萨的专辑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佛菩萨的这个修行的境界弘法利生的事业度化众生的事业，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觉得这个非常的好特别的这个羡慕我也一定要这么去做，我也一定要要做到这些我一定要去做想做这个这种想法下定决心我一定要去这么做这个想法就是一个追逐的这个心叫做娱乐性这也是一种信任一种信心因为相信他相信这个是对的相信这个是好的所以我也想去做这件事情我也想跟这些佛菩萨或者是过去的上师们一样我也想这样子去闻思修行，我也觉得这个很有意思那这个为什么想这么去做呢为什么有这样子的想法呢？就是因为相信这是好的相信这是对的所以呢才会有这个想法如果我们不相信他们做的都是，如果我们不相信觉得不对的话，那我们不可能有我也要去这么做，我一定要达到像他们的这种境界，不会有这种想法，这也是它的基础也是一种信任刚才我们讲的这种清净心也是一种信任，都是信任。第三就是圣戒圣戒心，圣戒的意思呢就是坚定不移的坚定不移，特别的相信实际上我们平时讲的这种信赖信任就是这个心这个就是第三个叫做这个圣戒圣戒就是特别的相信
这是这个3个这个信心当中呢，这是非常的重要啊。比如说相信佛啊，然后相信佛讲的，比如说像这个四圣谛啊这样子的道，是完全是接受啊。比如说一定是这样子啊，无常啊，痛苦，然后就是无我啊，这些是完全是正确无误。这种信任啊，就叫做圣洁心啊。这3个心性是非常的重要。然后在这个上面呢，虽然这个书这个大圆满心经这个引导文里面没有讲，还有一个呢，平时通常讲四个心性第4个就是不推转性不推转性。不推转性是我们现在有一个坚定不移的这个心性，但是我们的坚定不移的心性，今年是坚定不移的心性，那明年呢不一定是坚定不移的心性就是因为在这个中间在这个过程当中呢，看到了什么或者听到了什么就是因为其他的一些客观的因素然后我们的这个主观意识的这个这个观念就会发生了变化就不是今年是这个这我们刚才讲的这3个信心都有，但是明年就不一定的所以就是这个都是推转的。然后不推转的呢，就是一辈子都不可能推转的就是遇到任何的问题遇到任何的事情这个信心是不推转的。这种信心这种信心是凡夫我们像我们这样子的普通人也可以有的，也可以有然后绝对的不推转绝对的不推转就是一地菩萨一地菩萨从大乘佛教的角度讲，一地菩萨以上的所有的都是绝对这个不推转的，永远都不推转的。然后呢，还没有到这个一地菩萨在这个还没有到一地菩萨这个一地菩萨之下的这个其他的这些我们的比如说我们菩提心出离心这些所有的相对来说是不推转的但是呢不是绝对的，如果有什么其他的强大的原因的话，那也会推转但是相对来说，我们通过这个闻思修获得的这种心性这种心性是不会这个推转。这4个心性非常重要，所以我们首先要学佛的话，首先要考虑这些最基础的最基本的这些东西做好了没有这些条件我们具不具备如果还不具备的话，那就是先去就是为了先去把这些条件就是在这些问题上下功夫还不要忙去修更高的法就是如果是我们这个最基本的这些东西都没有做好了，去修其他的根本是没有用的我们经常的动不动就要去听大圆满大手印什么特别的多，然后呢就像很多地方呢是听个大圆满呢也不需要，就好像就听说据说也不需要太多的条件就是念一念这个金刚萨埵，这样子的话就是大家也就可以去听了那这个是听了大圆满可能是听了有功德了但是修行上面是不会有任何的进步修行是一步一步要走的，不是一下子走到最高的地方不是我们把这个过程全部忽略然后就有些人就觉得可以把这些前心这些加心全部不修了，然后呢就是在某一个地方可以直接听大圆满那这些加心我都可以不听了
可以不做了想占个便宜但这个是不成功的所以呢，修行是没有我们没有什么快捷的路修行就是因为我们的根基不让我们走这个快捷的路，我们的根基不允许我们走快捷的路，像六祖慧能或者是很多的过去的这些非常了不起的这些成就者呢，他们的根基允许他们走快捷的路，那我们就不一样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一步一步的走才是对的。所以首先第一个，我们每一个人都要问自己观察自己我们的这个心行这个怎么样如果还是半信半疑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先这个菩提心出离心都谈不上大圆满呢更加的谈不上，所以先去先去建立对佛法的这个心性这是最重要了，特别的重要然后呢，我们对这个三宝的心性，然后还有就是对我们尤其是像大圆满最后的时候呢，我们对大圆满的法然后就是对上师对法的这种心这种心性，这个时候呢，这四个心性都必须要有的。有了这些心性然后就是可以比较轻松的可以得到一些这个像开悟之类的这个成就没有这些心没有这个心性的话，那确实是很难的所以对一个修行人来说这个修心性这个是非常关键的一个这个特别重要。如果心性不足那就是没有办法修没有办法学，所以这是非常的重要首先大家对佛法对这个三宝要建立起这个心性这个特别重要。然后有了这三个心性以后呢我们就是因为仅仅是这个心性就是因为这个心性就是只靠这个心性我们很多时候也可以得到这个加持以后就是比如说开悟是必须要靠这个上师三宝的加持然后这个时候呢，加持呢要靠什么？靠我们的心性这是因果，这三个是因果因果关系。开悟要靠这个加持那加持就是要靠我们自己的心性如果我们没有了心性，那就不会得到加持得不到加持的话，那我们通过这个文字上的这个学习呢只能达到只能就让我们拥有一些比较好的理解比较深刻的理解知识可以让我们的知识更加的丰富可以让我们学到一些佛教的这个知识可以让我们的这个佛学的知识可以丰富一点但是真悟这文字上的这个就是像文思这样子的功夫是最终是不能让我们真悟的。文思是不能没有一定要文思，但是呢不是所有问题都是文思来决定最后的时候呢，要真悟的时候呢，文和思再思考也思考不出什么然后呢再问再听也就没有办法讲的人都没有办法直接讲给我们听那讲的人都讲不出来，那我们怎么去听呢？听就更没办法直接去听这些深奥的东西。那么这个时候就当我们就走到这个时候呢，阶段的时候呢，然后就是要靠信心和加持
主要是靠加持和我们的之前的这个忏悔，还有这个积累的福报这个时候呢，要靠这些把我们推到这个一个新的一个阶段就是要靠他们的力量把我们推到这个境界当中文思这个时候是没有办法用，没办法的，因为这个语言这个时候呢，它表达不出来它是表达不出来。语言文字呢，它可以消除一些我们的这个我们的一些这个错误的观点比如说无常我们平时不认为是无常，是永恒然后呢无我我们认为有一个我的存在等等，这些观念，这些错误的观念是可以通过文思去把这些观念可以否定那否定了以后呢，真实的东西是什么呢这语言没有办法告诉错误的东西它都可以否定把这些错误的观念全部否定了以后呢，那最后真正的这个正确的到底是什么呢？什么是正确的呢？比如说我们认为有我，这个说错误是错误的然后我们认为是幸福的、快乐的，我们认为是永恒的，这些东西呢一个一个都否定了那这些东西全部否定了以后呢那真实的东西是什么呢这个时候语言就说不出来，真实的东西是什么说不出来只能说是空心呢、光明呢，这到底是什么空心什么光明呢，他又说不出来这个时候呢走到这个阶段的时候我们就是需要有几个方面的这个力量，一个是自己的这个积累福报的力量这个是我们修曼茶罗还有就是修这个金刚萨埵忏悔，然后呢就需要这个上师的加持，就通过这个上师瑜伽得到的这个加持，这个时候就需要这些那这些都是建立在这个信心这个基础上，没有信心的话，那就是没有办法就没有办法就证悟。当然我们刚才讲信心呢也就可以说建立在这个文思上文思就有帮助，有什么帮助？让我们产生坚定不移的信心有了这个信心以后呢，然后我们到时候就对这个佛法对上师三宝有信心然后就因为有信心就得到加持，然后这个加持让我们证悟这是有这个帮助所以这四个信心是特别的重要非常的重要，没有这样子的信心是最后是走不下去的，所以我们要多闻思多闻思有些人呢不闻思也有信心，非常的虔诚的有这样子，但是这个是不是很多绝大多数的人如果是不闻思的话这有这样子的信心不容易，即使是有那就是也就很容易动摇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先是要闻思，通过闻思对佛法有一个深入的了解，然后这个了解就让我们产生信心这样子。所以这个信心是非常的重要，在皈依的时候信心非常重要。这个我们刚才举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就像比如说我们去投资的时候呢我们相信这个对方是没有问题的相信然后再去投资或者是投靠这些呢更加的需要相信坚定不移的相信，坚定不移的相信这个人是可靠的这样子才可以投靠否则的话这时间世俗当中都是不可以的更何况是解脱
所以先是必须要有这样子的信心啊，然后呢，有了这个信心以后啊，我们再进一步的去这个修这个皈依的法这个非常重要。那皈依我们之前也讲过了啊，这个我们现在修皈依的时候呢，这个里面也有观想要观想这个皈依经，也有观想皈依经发光之类的都有，但这些都不是重点观想是比如说像修金刚萨埵的时候呢，也需要观想然后修这个上师瑜伽的时候呢，也需要观想，然后皈依的时候也需要观想，这些地方都需要，但是观想这些时候都不是重点观想呢这个修法里面的一部分而已。比如说修上师瑜伽的时候需要观想，但它不是它的重点核心这是它的一部分而已。然后呢，修金刚萨埵的时候要观想金刚萨埵但这个不是它的核心的部分这是金刚萨埵的修法里面的一部分。然后皈依也是皈依的时候呢也有观想，但是皈依的时候的它的最终点不是那皈依的最终点最核心的部分是什么？我们修这个皈依的时候呢，最好能够观想的非常清楚但是实在是观想的不是很清楚的话，那也不是太大的问题，我们就心里想我的面前就有这个佛菩萨就这么去想虽然观想不是很清楚，但也他的这个皈依的这个核心的这个最关键的这个修行不会受到影响我们的观想不清楚那这个核心的这个关键的这个修法上会不会受到影响？不会受到影响。那核心是什么？核心就是投靠就是投靠和投奔我们就是现在我们发现了这个，因为这个观察轮回的痛苦思考了这个因果不虚通过这些思维，我们就发现了这个轮回是非常的痛苦轮回是非常的痛苦的。虽然不否定有一些暂时的这个幸福和快乐，但不多整体上讲轮回是痛苦的然后轮回是痛苦，那我们怎么样从这个轮回当中走出去这个靠我们自己的力量是没有办法的靠我们自己的力量我要走出去是根本是没有办法。然后不靠我们的力量，那靠谁世俗的各种各样的鬼神有神通广大的这样子的鬼和神都有的，在这个时间大部分都是属于这个这个六道轮回当中的恶鬼道大部分都是属于这个恶鬼道的。那恶鬼道当中就有很多这样子的这个鬼神他们有神通有神鞭这样子，但是呢他们也不知道怎么样可以从这个轮回当中解脱所以他们自己也在这个轮回当中他自己也还没有这个解脱，所以他根本就没有办法给我们指这个解脱的路因为他自己也不知道，他自己虽然有这个神通世间的世俗的神通身边他都有，但是他也是很迷茫的他们也是很迷茫，他们也根本不知道这个轮回当中怎么样才能够解脱那他们不知道这样子的话，我们也就投靠他们是没有用的因为他们不能给我们指这个解脱的道解脱的道路，所以是没有用的。
然后呢，佛经里面也讲比如说有些人呢投靠什么投靠一些比如说佛经里面当时就讲得很清楚，有些人呢投靠这个山投靠日月有些人把太阳当作神把月亮当作神把某一座山当作神，然后呢把某一棵树当作这个神，然后去投奔投靠这个山，这座山某一个湖或者一条河，然后一棵树就认为这些都是神然后就是有这个有广大的这个力量投靠他们能够救度我们，有这个想法，所以有些人就皈依了山，皈依了水，皈依了日月等等都有的，然后就是佛就告诉我们，皈依这些都是没有用的当然，比如说山有神山神山神水神湖有那这些为什么是神山？为什么是神水呢？就是因为这个里面呢有居住一些我们看不见的一些非人就是居住这是他们的居住地，所以叫做神山神山神湖。那神是什么呢？神这个词就是可以用到很多很多上面，比如说佛有些时候也叫做神然后呢外道讲的，比如说像大自在边如梵天这些各种的这个神也叫做神然后呢比如说像土地神等等民间的这些也叫做神，都叫做神很多很多都叫做神。然后以前过去的时候呢，国王也叫做神国王也叫做神那这些都是神那么到底这些山这些树里面居住的是哪一种神都是说不清楚了。如果是佛菩萨，那这样子的话，那也就是因为是佛和菩萨那我们因为猜这个湖或者这个树变得比其他的普通的有点不一样但是主要这个功德就是来自于佛和菩萨，而不是来自于这些山水日月。所以不要这个投靠不要投靠这些投靠谁呢？投靠这个佛法僧佛什么佛到底是什么呢？佛就是实际上就是佛就是佛的智慧和慈悲实际上就这两个叫做佛佛把我们的这个人的智慧通过闻思修行的锻炼最后就是达到了这个至高无上的境界这个是佛的智慧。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在每一个人现有的包括动物猛兽都有的这个慈悲非常具现性非常自私的这个慈悲通过大乘佛教的这个闻思的训练最后就是可以训练到这个最后就是训练到无限的这种这个慈悲。那这就是佛的境界，佛就这两个叫佛我们平时我们以为佛就是一个人这样子，但是实际上佛他不是一个人佛可以说是一个人的心象出现在这个世界，但实际上真正的佛不是。比如说我们去学这个小乘佛教的时候，或者大乘佛教，每一个佛教都会说我们看到的这个人的形象不管是这个有多么的庄严都不叫佛。真正的佛就是他的内在的
这个境界就是佛啊。内在的什么境界呢？就这两个啊，智慧和慈悲，就这两个是佛啊。那我们现在要投奔啊，投靠什么？投靠智慧啊，投靠这个无愿的大悲啊，投靠大悲心，投靠智慧，智慧和慈悲才能够挽救我们啊，才能够帮助我们。山啊不能帮助我们，水不能帮助我们啊，太阳不能让我们解脱，月亮啊不能让我们解脱，这个宇宙当中的任何一个星球都不能让我们这个解脱啊。然后我们在很多地方的这个大自然的，比如说各种各样的神奇的这种神奇的天文现象，神奇的地理的各种各样的自然的现象啊。那这些也许这个里面有除了人类以外的这个人除了人类以外的生命有可能在有可能也不在，它就是一个自然的一个这样子形成的一个神奇的现象而已，这都说不清楚。无论怎么样我们投奔这些东西是没有用的都没有用的。山也救不了我们，水也救不了我们树也救不了我们，太阳月亮都只能让我们看得见东西然后不能让我们解脱。唯一让我们能够解脱的就是智慧和这个慈悲。所以我们现在要投奔什么呢？就要投奔佛的智慧投靠佛的智慧，投靠佛的这个慈悲就是这两个，佛就是这两个宝行论当中讲得非常清楚了什么叫做佛究竟的佛，最究竟的最终的佛最终的佛就是最真实的佛最真实的佛就是法行法身佛的法身，佛的法身它不是一个人，它不是山，不是水，也不是人就是无缘的慈悲和这个智慧的结合体无二无别的这叫做法身实际上就是我们自己的心的本性心的本性。那这个就是佛这叫做佛。那么我们现在要投靠的不是外面的这些我们投靠的就是这个这两个。所以我们观想这个像莲花生大师呀，观想佛菩萨这个时候呢，实际上我们不是投靠这个外在的莲花生大师的形象，也不是投靠这个大乘佛教和小乘佛教的这个僧众，像八大菩萨还有目犍连舍利子等等这些僧人的这个形象我们不是投奔这些形象，我们投奔这些僧人大乘佛教的这个像八大菩萨小乘佛教的这些阿罗汉，他们的内在的这个智慧和慈悲我们投奔的就是这些并不是这个外在的这个形象僧也是这样子佛僧然后法本身就这两个就是法智慧和这个慈悲是法，他们既是佛又是法慈悲大悲心和这个智慧这个结合了以后呢双运了以后呢，就叫做无愿大悲无愿大悲。无愿大悲就是没有执着的慈悲心，没有执着的慈悲心没有执着的慈悲心。所以我们就是要投奔这个智慧。为什么呢我们刚刚讲完了这个佛说道感经里面我们发现了轮回的源头轮回的源头就是无明无明轮回的源头是无明然后呢就这个12缘起当中呢有两对
因果，第一对因果的源头就是无明啊，第二对这个因果的源头就是自私，就是爱啊，自私贪，贪。那么所以这个第一对这个因果的因要消灭这个无明这个因的话，那就需要智慧啊。所以我们投奔智慧的话，它可以断掉我们的12缘起支的这个第一个它可以断掉然后呢，这个12缘起支的无明断掉了以后呢，然后就不会出现其他的，所以它能够挽救我们。然后第二对这个因果第二对因果就是欲望欲望就是自私。有了大悲心尤其是有了这个无愿的这个大悲有了无愿的大悲的话，那么无愿的大悲就可以断除我们的这个自私欲望这样子以后呢，它就可以断掉第二个因果那么这个12缘起分两对因果，这两个因果的两个因果当中两个因，第一个因用智慧去消灭，第二个因就是用这个慈悲去断除这样子以后呢，我们的轮回就不会再出现所以这个智慧和慈悲它能够他们能够挽救我们他们能够救我们所以我们就要投奔实际上我们是投奔什么？投奔智慧投奔慈悲，就这两个实际上这两个就是三宝佛教讲的三宝就是这两个就像宝行论当中讲的一样法最重法修到地就是佛就是佛法是什么呢？法就是我们修行的时候的道比如说见道、修道佛教里面讲五道，资粮道加行道、见道，这个当中的这个道究竟了以后，究竟就是说道修到尾最终的时候呢就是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佛那么这个道实际上就是法法最究竟就变成了佛所以法就是佛，佛也就是法然后佛和法这两个实际上就是慈悲就是慈悲跟这个智慧这两个所以我们必须要明白我们投奔到底是要投奔什么呢这很重要。那我们为什么要投奔为什么要投靠呢那我们要从这个轮回当中走出去的话，就是需要两个一个我们第一个需要智慧就让我们从轮回当中走出去然后从轮回当中走出去了以后呢，我们还不够，还要从小乘佛教里面也要走出去那从小乘佛教里面走出去用什么东西？就用这个大悲心有了智慧让我们从轮回当中走出去可以摆脱这个轮回。然后呢，摆脱了轮回以后呢，还有一个比如说像阿罗汉，他也是从轮回当中走出去了，但是呢他没有突破另外一个就是寂静寂静就是说解脱了，他自己解脱了以后呢不度众生这个就是佛教讲的两个边也就是一个极端这一个极端。我们从轮回当中走出去有两个极端世俗人所有的众生是走到这个轮回的这个边极端，这是一个极端。然后所有的小乘佛教的阿罗汉呢，就走到了涅槃这也是一个极端然后大乘佛教它不躲两边，不走两个极端的路就要走中心的路
中理的路，这个中理的路呢，既不夺这个轮回，又不夺涅槃啊。那这个我们用什么东西让我们既不夺轮回又不夺涅槃呢？智慧啊，有这个证悟的智慧，证悟空性的智慧，证悟无我的智慧，它就让我们从轮回当中摆脱就不夺轮回。然后大悲心呢这个大悲心它让我们从这个涅槃当中走出去涅槃就是小乘佛教的这个绝对的这种涅槃走出去，摆脱了这个涅槃轮回和涅槃我们都不能走这两个边，两个都是边那这当中呢是什么东西让我们既不轮回又不涅槃呢？那就是这两个慈悲和这个智慧这两个有这两个，那么我们永远都不会走极端的路既不会轮回又不会涅槃然后就是可以走到这个大乘佛教的不住而两边不住两边，就是我们在大乘佛教里面经常听到的一句话，就是不住两边不住两边就是不夺两边，也就是用现代的话来讲，就是不走两个极端不走两个极端3000大千世界所有的众生就是一个极端是轮回，这是一个极端的路根本就不去思考这个解脱。然后小乘佛教呢，从这个轮回当中获得了解脱以后然后就是就进入了这个绝对的这个涅槃那也是一个极端那大乘佛教这两个极端，像华严经比如说超越轮回，不脱离轮回就是这个意思。超越我们首先要超越轮回如果不超越轮回，人在这个轮回当中那就是六道轮回，就是自己受苦也不能帮助任何人。自己超越了以后呢，那不能脱离脱离了以后，那就是像小乘佛教的阿罗汉，他超越了轮回，他就脱离了轮回了所以大乘佛教就既要超越又要不脱离要做到这一点。那这个是什么东西，是什么力量让我们做到这样子呢？就是这个慈悲和智慧，就这两个。所以慈悲和智慧呢，在完全任何一个时候完全可以挽救我们可以帮助我们所以我们不投靠任何的山，任何的水然后呢日月这宇宙当中的任何东西我们都不投靠那投靠什么呢？就投靠智慧和这个慈悲智慧和慈悲就是换另外一个这个词汇讲的话，那这两个就叫做佛法僧佛和法就是慈悲和智慧，把慈悲智慧达到了最高境界的时候就是佛还没有达到最高境界的时候叫做法然后去修去用去学修这两个的人叫做僧所以佛法僧都是这个智慧和慈悲就这两个，他们可以挽救我们，所以我们要投靠那只要有这个决心这个是我们的这个皈依的核心观想的清楚不清楚这些都不是重点当然观想越清楚是越好的为什么越清楚越好？因为我们把佛菩萨虽然这些形象都不是最重点，但是呢，因为佛菩萨呢要度化像我们这样子的人的话，那如果不以一个人的形象出来的话，那智慧在哪里呢？慈悲在哪里？我们也找不到，我们也看不见，我们听不到想投靠也没办法投靠，没地方投靠。所以佛的智慧和佛的慈悲心以人的形象出现这样子以后呢，
我们能够看得到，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找到一个投靠的地方。如果佛他不以人的形象出现这样子的话，他以他自己的方式存在的话，那我们是永远看不到的永远看不到，永远听不到，永远都不知道有一个这样子的存在所以我们也没有办法投靠投奔那佛就是以适合我们的一个这样子的方式这样子的形象出现。比如说密法里面呢讲人间的道士就是释迦牟尼佛，然后六道轮回各有各的道士各有各的道士。然后六道轮回为什么各有各的道士呢？因为六道轮回的这个六道都是不同的种类不同种类的这个生命那么不同种类的这个生命它需要有不同的导师比如说动物界的导师呢就是适合他们的这样子的导师恶鬼道的这个导师呢适合恶鬼道的，那人间的导师就是适合人的这样子的导师以这样子的导师出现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可以有的地方投奔比如说我们人我们的人的这个本质是什么比如说我们的精神还有就是这个身体，它的属性本质是什么？就是四谛当中的苦谛四谛当中的苦谛就是有漏的苦谛这样子。然后佛的这个身体佛的精神它的属性是什么呢？用我们的感官看，就是跟人是一模一样的。释迦牟尼佛当年呢，也要吃喝拉撒都需要的，需要上厕所都需要的然后需要吃饭需要睡午觉都需要，看起来就是像一个人一模一样有些时候也会生病生病的时候呢，佛也吃一点药都是这样子但是他的这个身体的属性，它的本质不是苦谛它是佛的智慧，实际上是智慧是智慧，就是以人的形象出现以人的形象出现，但本质是我们的身体跟佛身体有本质上的不一样我们是苦谛佛不是苦谛佛的这个智慧呢，四谛里面的这个灭谛或者是道谛但应该不属于道谛，应该是准确的说就是这个灭谛灭里面呢有这个如来藏佛心如来藏。实际上佛的这个形象佛的身体是佛心如来藏的形象，所以呢佛的这个形象佛的身体不管是以什么样的形式出现，比如说佛有些时候以一个人的形象形式存在，有些时候就是以一个动物的形式有些时候呢以一座建筑物的形象存在出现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形象出现，本质都是佛的智慧佛的智慧就变成了这个不同的这个形象。比如说一块这个纯金然后把这个纯金作为各种各样的首饰然后呢佛像，然后各种各样的器具本质都是黄金都是纯金然后泥土然后又做出来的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比如说很多的这种，比如说各种各样的这个人的形象动物的形象那无论是什么样的形象它的本质跟另外那个不一样这个本质是泥土像我们普通的人就像泥土一样佛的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形象
啊，都是黄金啊，就这个差别啊。所以佛的这个形象啊，是人的形象、动物的形象，实际上都是智慧啊。所以呢，我们投奔佛啊，实际上就是投奔这个智慧啊，投奔智慧是没有错的，因为这个智慧才能够解决我们的任何一个问题然后呢，佛的这个形象除了智慧以外，佛的这个大悲和这个智慧是无二无别的有佛的智慧的地方就有佛的大悲这两个是一体的。所以佛即使佛的身体即使是这个智慧的现象形象同时也是大悲的这个形象。所以我们这个投奔佛的时候，实际上就是投奔了投靠了这个智慧这样子，要这样子理解那我们皈依的时候呢，就是要下决心我们从现在起我一定要得到佛的这个智慧。刚才我们这里面讲了三个这个星星，3个星星都是非常的重要。但这个当中比如说这个欲乐心欲乐心就是我要得到这个我也要想做到这样子一样的这个水平，那这叫做欲乐欲乐。那这就是这个这个信心就是实际上就是皈依的基础我也要达到佛这样子的境界我也要像佛这样子那这个就是欲乐心这就是皈依的这个基础非常非常重要的。那这样子才叫做这个皈依我们这样子以后呢，我们可能大家对这个皈依有一些比较这个正确的认识念这个皈依的这个偈颂念皈依的偈颂，我们念这个开显解脱道开显解脱道这个里面的这个皈依这个皈依戒，这皈依戒很方便的这个字也不多也念起来也就不难这就是我们念100遍只需要9分钟的时间9分钟的时间，所以念10万遍是150个小时是够了的如果是每天像比如说像闭关这样子修，每天8个小时的话，18天就念完了这个皈依10万18天。但是这个就是皈依的偈颂念完了，它到底有没有皈依这个是另外一回事有没有投奔比如说这个皈依词在说什么呢？词这个皈依偈里面这个意思就是说我要投奔佛、投奔法、投奔投靠这个僧但实际上真的投靠了吗？如果没有投靠了，只是说而已那这就是撒谎就撒了10万遍谎那这个有用吗？可能是没有用了所以我们就撒谎撒了10万遍的话，那这个到底有功德还是有罪过还说不清楚所以呢，这个必须要先是我们内心当中要有这个坚定不移的这个投奔投靠这个心下定决心然后必须要知道为什么要投靠，为什么要投奔这个道理必须要明白然后呢投靠什么投奔什么这个必须要清楚有了这个坚定不移的这个决心以后呢然后这个是不是不需要完成这个10万遍呢？需要完成但是不是很重要了然后呢观想是不是不需要观想呢？需要观想但也不是很重要了这些都是附属的条件不是最核心的。最核心的就是这个投奔为了这个达到这个投奔的最高的
标准，所以就给我们安排了，比如说观想啊、念诵啊很多很多这些功课。实际上，这些通过观想通过这个念诵最后需要达到的就不是念诵，不是观想，而是这个投本就是这个是最起码的这个对皈依的一个最起码的这个要求这个大家必须要明白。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我们这个皈依还没有讲完过几天还要讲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好，还有15分钟的时间，大家有什么疑问可以提问题。上师晚上好，丁力上师。这是一个关于业因果的问题。请问上师，经论中讲过诸多恶业中，杀生的恶业最为严重，同时也提到在众生相续当中，种种不同的业，严重的业最先成熟。可是在现实中似乎不全部都是这样的吧？比如一个人晚上吃饭的时候，他点杀了30只小龙虾，然后又出去偷了一辆汽车，结果被警察当场抓住后判刑5年。那么他现世就在监狱中领受了因为盗窃而成熟的这个痛苦。杀生的恶业通常比盗窃的恶业更重，可就按上述的观察，偷盗的恶业较杀生的恶业果报先成熟。请问上师，我们应该如何理解呢？很多新接触佛法的师兄对如是的问题比较疑惑。首先第一个，比如说因为偷盗进了监狱，那这个不是这个因果这个不是这个善恶因果的果报这就是因为法律的惩罚，这个是2个不一样的惩罚，因果的惩罚还在后面所以这个还没有成熟所以这个是可能弄错了就比如说人做一件事情，这个做错事情的话，有些时候有双重的惩罚，一个是法律，比如说去杀人、偷盗这个法律的惩罚和因果的惩罚。那有些时候呢，就只有一个比如说没有法律的惩罚，有因果的有些时候呢，比如说交通事故这样子的事情比如说有法律的惩罚但是没有因果的这个惩罚像堕胎这样子的，那就有因果的惩罚没有法律的这个惩罚所以刚才讲的这个是法律的惩罚，不是因果的惩罚这不是因果的惩罚谢谢上师。上师第2个问题，丁力上师，我们知道根本上师在一个人的修行过程当中呢，扮演了极为重要的角色。那根本上师具有哪些和其他上师与众不同的特质呢？另外，我们如何确定自己的根本上师呢？密法里面呢就有叫做3大恩师这个3大恩师都是根本上师。一个是给我们观这个密法的定观定的上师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给我们解释密法的这些教义密法里面的一些观点修行行为修法这是第2个，也叫做这个也是3大恩师之一这也是根本上师。然后第3个呢就是讲给我们知道这些具体的修法密法里面的最具体的这些修法的这样子的上师呢，也叫做这个也是3大恩师之一，这也是根本上师，这3个都叫做根本上师。谢谢上师。第3个问题是丁力上师，现在很多商家收款的时候采用这个打折然后不开发票的方式，从而达到这个偷税的目的。如果我们受持了居士戒中的不欲取戒，为了享受折扣而参与了这种优惠，属不属于犯戒呢？另外，在正常领工资的情况下，工作时间做非工作内容的事情，属不属于犯戒？工作的时间去做就是其他的工作以外的，不在他的工作以外的
这个需要，比如说还需要一些其他的，需要具备一些其他的条件，比如说我去这个偷盗是比较复杂，比如说我去偷100个人的一个共同的他们的共同的财产啊，这个是我偷的是，比如说我偷了就是某一个东西，那么这个是100个人的公用的这个财产。那这样子的话呢我比如说这个我们偷盗的这个额度是10块钱的话，那我是必须要偷1000块钱我才会犯戒的。为什么呢？因为这里有100个人的这个东西是属于100个人的，所以我对每一个人都要算是10块钱每一个人的身上我都要偷到10块钱这样子以后呢，我才会犯戒的如果是这个价值是20块钱、50块钱，那这样子的话，这个东西的主人他是一个人的话，那就10块钱就犯戒了，10块钱但这个主人是100个人呢，100个人的话，那我每个人的手里都要偷到10块钱，这样子的话，这个东西价值1000块钱才能够偷到这个10块钱所以这个是不太犯戒的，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东西。然后呢，比如说我们10个人或者100个人去偷了以后呢，把这个要分给大家的话，那最后也每个人要得到10块钱以上才会这个犯戒。所以这个偷的话要去算这个是这个主人是谁，这个这东西的主人是谁，有几个人，10个人还是很多人所以这个就是有一点复杂了这个就是要具体的呢要看，比如说这是他们的，还有一个呢，比如说有一个比如说这个是一个公司的这个东西，那么这个公司的这是公家的，这是不分给这个员工的公用的东西的话，那这个是我只够了10块钱的话，那我就会犯戒的。如果这个东西呢它是不是公用的，是要分给所有员工的一个这样子的东西这样子的话，那我必须要我刚才讲的必须要足够1000块钱才会犯戒因为这是要分给这个员工那分了以后呢，如果我偷个10块钱30、100的话，不会每一个人都有那么多的损失所以就不会犯戒所以这些方面呢要去详细的去算，所以这个前提条件我们要知道我偷的东西是他们的一个公用的东西呢，还是要分给所有员工的东西这个要去看比如说是一个企业的话也是这样子，然后呢国家的东西也是这样子，如果是大家公用的东西不分给大家的，那就一个10块钱的这个价格就够犯戒了。如果他是要分给很多很多人的话，那就是每一个人头上要算10块钱，那这样子可以多投一点，就不会犯戒的。谢谢上师。上师第4个问题是，定力上师，现在汉地很多弟子去藏地接受这个大德们的灌顶，那么因为语言的不通，部分的观想不太清楚，灌顶的要义没有全部掌握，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受灌顶的这个弟子他可以得到完整的灌顶吗？一般的情况下就有几个是最关键的这个部分那这些最关键的这些部分没有听清楚的话可能是不能得到这个灌顶这大家可以关键的部分是哪一些大家可以看看那个慧灯之光里面呢有讲到如何接受灌顶那如果是这些关键的这些弄清楚了，这些其他的没有弄，比如说灌顶的前后它也很多，比如说讲这个灌顶的来历
功德啊等等讲很多，这些没有听明白也没关系的，但有几个关键的部分没有听到，比如说这个四季观丁这样子的话，那它每一个观丁是什么意思观这个是什么作用，然后观丁的时候要怎么去受什么接受，怎么观想，这些没有听到的话就不好说，这个很难，可能是得不到佛经密法里面说就是得不到，那应该是得不到观丁的。谢谢上师。所以我们就以后要去观丁的话，首先建议大家，首先第一个要去学习一下密宗的14条根本戒这个是我们观丁的人，包括藏地比如说给那个，比如说给老百姓也好，给僧众也好，观丁的时候，其实是语言是通的，没有任何的问题。可以讲随时都可以讲这个密乘的戒。但是观丁的人都不讲的，观完了丁以后就解散了，都不讲的然后就是学密乘戒这些都是自己去学。然后其他人的话，就是因为语言不同了，所以更加的不可能去详细的去讲这个密乘戒。其实这个观丁就是受密乘戒，这非常危险的。所以呢，大家观丁之前去学一下这个密宗的14条根本戒这个慧灯之光里面呢讲的很清楚的，通俗易懂的一看就明白这个必须要去看然后就觉得可以没问题就去受然后如果实在是做不到，那就不能受观丁。这是一个第二个建议呢那就我们要去学一下这个慧灯之光里面有一个如何接受观丁这个要学习。第三个还有一个就是金刚上师与观丁这3个必须要学。然后呢，在这个基础上呢，如果想多了解一下的话，我们可以去学一学其他的这些中文版的密法的这些书简单一点的话，这3个就够了观丁之前是必须要学这些，然后再去观丁的话，可能比较这个观丁就比较标准了。谢谢上师。上师这个问题是由于曾经的发愿，现在每天念诵及持咒的时间比较多，打坐的时间比较少。那如果想增加打坐的时间而缩短这念诵的时间，那这样算不算是违背自己曾经的誓言呢？这样的话是不是会有一些过失呢？过去的承诺的这些持咒还有就是磕头这些呢，还是要完成的我们承诺了很多很多，最后都不完成是不对的要完成。然后一个完成了一次，完成了以后呢下一次的时候呢，必须要认真的对待不要去承诺这么多就是根据自己的时间来决定然后就我们很多地方都是这里要就念个多少多少就得到多少功德，那里又是多少的功德，这个是有很大的这个诱惑呀但是呢还是要看自己的这个时间主要重点就是闻思修闻思修行然后呢平时我们走路开车坐车这些的时间也就不要浪费持咒是非常好的但是重点是闻思修。如果是因为这个太多的持咒诵经呢最后没有闻思修行，尤其是没有大坐的时间，那就这个选择就是有点不对。谢谢上师。上师这个问题是顶礼上师，请问受持了居士5戒，现在发现呢，可能是因为往昔的习气和一些违缘，在手持戒律的时候可能会有一定的犯戒的可能性。那么是否可以在犯戒之前舍弃部分的戒律，以后在机缘成熟的时候重新受戒呢？那戒律属于佛教里边的教正，舍弃这个相应的戒律属不属于舍法罪呢？没有，这个居士戒呢，他不可以这样子受，因为居士戒的话，他
守节的时候就自己去想清楚，然后选择性的守，所以不可以这样子舍节。出家人的节呢，他这个守的时候是没有这样子的选择要守全部要守，所以以后就是实在是不行的话，他是允许可以设，暂时可以设居士节不可以这样子设，然后呢菩萨节也不可以设。设了以后是不是没有这个节呢？是没有这个节，这节就不存在了。但是呢犯戒和舍戒，就是这个舍戒比犯戒的罪过还重要比如说像这个菩萨戒的话就是这样子，所以就不要舍但是我们很多时候就是因为开始这个守戒的时候就不清楚就不清楚这些，所以就把这个全部像这个居士戒这无条戒全部收了，最后就知道的时候就已经犯了呀，或者是都有这种情况。所以比如说出家人也有这种情况先是受了出家戒，然后很长时间没有去学戒律就学别的东西到时候戒律学的时候就很早以前就已经犯了戒，有这种情况所以这个是无论是什么样的戒，先守戒完了以后必须要学习必须要学习。所以这都是可能是我们学佛的次第上的问题这个是之前就要考虑好。那比如说这个里面我们就看出来了，这个比如说居士无戒其实是最基本的无戒这个无戒如果我们不小心的话都有风险那这样子的话，更何况比如说菩萨戒密乘戒所以这个密乘戒我们没有守灌顶之前是必须要学的。谢谢上师。上师，这个问题是想请教一下上师，因为自己的无知违反的这个密乘戒的人，那么忏悔了以后，但是他又不确定自己是否完全的清净，那么在修持净土法门的时候，还能否顺利的往生极乐世界呢？应该是可以的。这个受犯密乘戒的话，虽然这个罪过是很严重的，但是呢密法里面有讲到比如说念金刚萨埵嗡班智萨埵吽，这个念40万遍，然后同时也就具备这个4个对治力，这样子的话是可以清净的，可以清净。好，最后一个问题，请问上师，临终的时候捐献器官或者是遗体捐献，会不会影响往生呢？影响往生应该是不会的吧，这个说不清楚了。这个我们之前也讲过，很多次，也很多人也问过，这个器官的这个捐赠的话是人死亡以后的2分钟。之内是必须要这个手术是必须要完成的，2分钟以后这器官就不能用了。所以在2分钟之内的人到底死了没有，这就不是很清楚了但那个时候应该是在一个昏迷的状态当中吧。那这个时候如果是在昏迷状态当中至少没有知觉的话，那就往生是应该是不会有影响的。如果有知觉这样子的话，那这个时候如果产生一些想法抱怨那这样子的话也许会有这个会有影响但是不管怎么样，这个捐赠器官是好事，如果有这个发心是可以救很多人的，非常好的。感恩上师开始。好，阿弥陀佛，我们最后大家一起回向。所能得一当家人8年，当年你别长南半学，一个南街望龙之白，这本作连着周修，我们红班子个的斑马色的红，我们红班子个的斑马色的
吽。唵嘛啊吽，班赞格的巴玛，舍得